青春期过得不太好。对啊，我其实算是不乖的学生了，就是真的不去上课这样子。你想回去的不是回忆，要过去，能过去的已不再是唯一。睁开眼，恍惚看到羞涩绵延的曾经，是那冰冷的歌声，一夜青春像是下课的风暴。倒转，你的音乐倒转，成为思绪高低旋转。倒转，你也不再去，可是我心怀疑。我其实蛮想倒转到我刚出生的时候。对啊，我就觉得，哎、欸，等一下，这个答案真的很呛，超呛，哇，真的吗？真的、啊，我就想要整个人生重来一次啊！青春期过得不太好，对啊，我其实算是不乖的学生啦，就是真的不去上课这样子，然后翘课什么的，这、欸、这可以讲吗？每个人都过往。对啊，我就，哎、欸，我还是到最后我还是有毕业啦，对对对，还是有把就是撑完让他毕业这样子。但其实我青春期过来还蛮不愉快的，所以我会真的想要就是回到倒转，然后我从头来过这样子，让一些东西变得圆满，一些东西变得幸福这样子。对，很不愉快啊，就是会什么怎么讲啊，就是你会觉得你人生没有意义啊，会愤世嫉俗是一定会的，就是青春期的。但是我也不会到说去混黑帮啊、吸毒这样子。是没有没有，你不要眼睛一亮了，所以你刚刚看到眼睛一亮的感觉吗？嗯，那是没有啊，对，就是不爱读书啦。这是有啦，对对对，希望明年可以买房子，对，哦，希望。目前存很少，所以才是明年买房子，不然我就今年买了。对啊，哦，买多少钱的房子啊？我觉得就是一两千万差不多了。对，我看几个点，但是没有真的去说哦，我要买一个房子